今天天气很好，所以去练歌吧。开始练习吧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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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开始练习前，被自己马达哈了一回，我转换头又找不见了，我要去管那个，就老师们借了一个，气死我。休息时间，因为我们马上就要发新专辑了嘛，所以就是把新专辑的歌熟悉熟悉，多唱唱。然后上台时候更自信。至于这个新歌是什么样嘛，你们到时候听吧，反正现在也不能拍，练的时候也没手拍，待会儿练。休息时间，得让他休息一下。练习结束，我去吃个晚饭。猜猜看我今天的晚饭点的是什么呢？今天吃这个叫什么肠旺面，还有那个灰豆腐土鸡加泡菜，开吃。